好，又到了开脑洞的时候了，我们来聊一个劲爆的话题。好多人都误以为自己对地球已经了如指掌，其实啊，人类对这颗星球的了解，说不定还不如你对自己家小区的垃圾桶分布清楚呢。而且人类不仅对地球不了解，对海洋的探测也只有 5% 左右，对宇宙的话那就只能是呵呵了。那在1692年的时候，哈雷，不是摩托车的哈雷啊，是那位发现了哈雷彗星的天文学家埃德蒙多·哈雷提出了地球空心说。这还真不是无厘头的脑洞大开，而是有正经的科学理论打底的。他在研究地球磁场的时候，发现地球磁场的变化很诡异，完全不符合实心球体的特征。于是他大胆地推测了地球内部其实是像个俄罗斯的套娃，有好几个同心球层，层与层之间还有空间，而且每层都能独立旋转。乖乖，这个理论当时一出来，简直让科学界惊掉了下巴，震撼程度不亚于你家的猫能说人话。说到这里啊，我们先来看一张照片啊，这是科学家拍摄的非常不科学的土星照片。土星居然有一个巨大的六边形风暴。那大家都知道啊，土星是个气体行星，对吧？气体是不可能形成像直角、锐角、钝角这种东西的。而且除了土星以外，木星的大气层也有明显的分层挑战。那你以为这就完了吗？它们甚至还有入口，而且有入口的还不止土星、木星，金星、火星、月球的南北极都有入口。好，那大家最关心的肯定是地球有没有入口呢？我们打开谷歌地图，输入以下坐标，这样你就会来到北极，然后放大，你会看到被人为的遮住了。但是我们来看这个视频，这是前苏联拍摄到的北极画面，一个巨大的空洞在往里面吸。那我们再来看看南极，你依然会看到一片寂寞。但是我们再看一下之前南极的照片，这到底是 NASA 的失误，还是那里隐藏着一扇通往地下世界的门呢？在1970年的时候，前苏联决定干一件大事，准备揭开地球内部的秘密。于是他们启动了一个叫克拉钻井的项目。简单来说啊，就是他们要给地球来个穿刺，打算直接钻穿地球，看看里面到底是啥样。于是说干就干，一开始那叫一个信心满满啊，可是现实给了他们一个大逼兜。随着钻井越来越深，温度直线上升，钻头在地下几千米的地方，压力也开始越来越大。但科学家们一直咬牙坚持，一路钻到了12262米，就是12公里多一点。不过这个深度对于地球来说也就相当于擦破一点皮。但这都不是重点，重点是诡异的事情发生了。当钻井达到一定深度的时候，地下传来了奇怪的声音。以下是2段音频，分别是前苏联和中国的，我们一起来听一下。就让我们听一听来自于地球深处的声音。大家听到了什么？可以在评论区一起来聊一聊。好，我们回到刚才的话题，科学家无法解释的事情还不止这一个。按照正常的地质理论，在那个深度，温度应该在400度左右，可实际测量却高达900度。科学家们还发现了地球内部似乎存在着分层旋转结构，就像哈雷说的那样。这一系列的发现让大家开始怀疑地球是不是真的空心。但就在这时，苏联突然宣布终止项目，理由是经费不足。是不是听起来非常的耳熟？这理由就跟当年美国阿波罗计划突然停止说的经费不够是一样的。事实上，当时不论是政府的科研经费，还是世界范围内的资金捐赠，都是用不完的。这就让人忍不住怀疑，苏联是不是在隐瞒什么？地下又是什么东西在发出声音呢？事情并没有结束，这里呢，告诉大家一个发财的秘密。科学家通过地质勘探发现了一件非常惊人的事情，地球内部存在大量的黄金，而且含量和纯度都是非常的高。这里说一个冷知识啊，一般来说，金矿的含量达到每吨2克到5克就有开采的价值了，但是地下1万米的含金量是地表的几百倍，高的吓人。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可以试一试。不过这就出现了一个问题，这么多的黄金是怎么形成的呢？传说中啊，在古老的美索不达米亚，有一群叫阿努纳奇的神，来自太阳系的第12颗行星。他们来到地球后，发现资源非常的丰富，就开始疯狂的挖矿，尤其是黄金，然后把挖出来的黄金运回自己的星球修复大气层。但是挖矿这种活又苦又累，这些阿努纳奇自己不想干，于是呢就让人类给他们干活。后来他们离开之后，在地球上留下了很多又深又长也不知道通向哪里的地下空洞。至今这些地方的周围
还住着一些与世隔绝的土著人，像霍皮人啊、多贡人啊、印第安人啊等等。那不仅如此，在很多的宗教和神话中也有关于地下世界的描述，比如佛教里的六道之一阿修罗道，佛经是这样记载的：地下84000由旬处有阿修罗界，那1000旬大约是11公里，84000旬就是924公里，阿修罗就住在那个地方。那儿的居民很好战，还掌握着地心能源。还有北欧神话中是这样说的：中庭世界的人类米德加德被巨蛇耶梦加德环绕，而巨蛇首尾相接触，据说就是地心空洞的隐喻。还有西藏有一个流传至今的传说，香巴拉，据说也是通往地心世界的入口，就连小胡子当年对此也是深信不疑。这就非常奇怪了，全球这么多的神话都不约而同地描述地心世界，难道古人集体目击过地下文明吗？对了，这里还有一个关于亚特兰蒂斯的假说。柏拉图在科里提亚斯中描述，亚特兰蒂斯是一个高度发达的文明，最后因为地震沉入了海底。但后来有人猜测，如此庞大且先进的亚特兰蒂斯文明消失的不留痕迹，实在有点太诡异了。可能他们就没有沉入海底，而是进入了地心，在空心的地球内部继续的发展，和地表人类隔绝，就像平行世界一样。那有的小伙伴可能会说，这些都是胡说八道，要相信科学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看正经的现代科学研究。欧洲空间局的 JOCE 卫星进行重力测绘时发现，地球内部存在巨大空洞引发的重力异常区，而且这些异常区的位置竟然和哈雷推测的南北极入口重合。用大白话说就是，比如地球是个西瓜，它里面应该是满的，现在发现内部一个大洞，这个大洞就叫重力异常区域。你可能会说，这只是巧合。那我们再来看看微软研究团队用 AI 建模地球分层运动，发现如果内核是空心结构，地震波反射规律和现有数据吻合度能高达 73%。 什么意思呢？简单说就是连 AI 都算出了空心地球的可能性，这难道又是巧合吗？最后，关于地球空心说和神秘的地下世界还有太多的未解之谜和阴谋论了。像蜥蜴人到底有没有？小胡子是不是真的去到了地心世界？美国上世纪在南极进行的跳高行动？其实我们知道，我们还有太多的不知道。